女孩穿成星际兽是唯一雌性，为了不被当作繁衍母体，她立马女扮男装，却没想到雌性灭绝导致雄性兽人竟然互相相爱。于是为了保贞操，她决定逃离这里。谁知她跑没多远，一颗流星砸中头盖骨，眼前一黑，当场晕过去。醒来时，她竟被锁进玻璃柜，身边全是蓝色营养液。此时，一个男子轻轻打开玻璃柜，小心抱起她。沈清竹震惊了，抱她的男人眉清目秀，身高1.88米，满屋的高颜值中她尤为耀眼。可是她心跳加速，绝非心动，而是恐惧。紧接着，一名高大帅哥跪地，嗓音低沉沙哑：“你好。”沈清竹谨慎应答：“好。”然而下一秒，一只黏黏的触手忽然缠上她脚踝，她差点吓傻，抱膝缩脚，误以为遇了怪物。男人虔诚地亲吻她足背，一本正经地问：“能和我略吗？”沈清竹愣住，心想这家伙是变态吧？她假装软弱，说自己得去卫生间。男人点头，体贴地拿盆子半跪等候。不是哥们，看你挺帅，咋干这种下头事？沈清竹撒谎称爱在地上解决，有自然风味。男人听后迷惑，但还是帮他开门。刚一出门，沈清竹一脚踢翻男人，拔腿就跑。他家里阴暗死宅，身体差，别人3步他行1步，竟轻易被追上。关键时他摔倒，膝盖蹭破皮，本以为完了，没想到追兵竟齐齐停步，不敢前进。沈清竹既惊讶又庆幸，连忙爬起，火速逃离。终于停下，他发现自己跑到荒郊野外，空旷平原上矗立一座荒废图书馆，夜色骤冷，白裙孤影颤抖着走进去。他翻遍图书馆，找不到通讯工具，眼看绝望，偶然碰落一本书，书上赫然写着人类上下9000年，帝国指定教材，学龄前必备。沈清竹惊愕，这书不在他大学幼教专业记忆中，却被他好奇翻开。3个小时后，他的世界彻底炸裂。好消息是他没被拐卖，坏消息是他穿越了，来到了星际3900年，女性灭绝的世界。崩溃片刻后，他调整心态，穿就穿了，家人友情都可抛。他决心活下去，成为这全南世界唯一备受宠爱的女性。少年时的幻想变成噩梦，他猜想若坦白身份，必遭2种结局：腐男调戏或者实验室解剖。无论哪种，他都无力抗拒。多番思考后，他选择隐瞒身份，先伪装普通人生活。于是捡起刀片断了及膝长发。随后他在角落找到2样东西：破旧的图书馆制服和一台老旧智能机器人，名叫33蓝。虽是过时货，但还算好用。沈清竹欣喜，立刻激活并绑定33蓝。小三，最近的居民区在哪？他问。从大门直走300米，再右拐1000米到。33蓝朗声回应，抱着智能机器人。沈清竹愉快赞叹：牛逼 Plus， 科技改变生活。然而刚踏出图书馆，他立刻意识错了，33蓝根本不是智能，而是人工智障。望着眼前2000米宽无路的河，沈清竹侧脸问：你说的路在哪？33蓝委屈：检测没错，这是最快路线。沈清竹无语：喵的，近是近，但没路啊。无奈下，他准备回去重新计划，结果刚转身，一群兽耳类人生物立马包围他，开打不讲理。几分钟奔逃后，他一边跳一边喘：这些是什么怪物吗？33蓝赶紧补充：宿主，他们是进化失败的劣等兽人。沈清竹陷入怀疑，未来人类竟然进化成这样。因刚苏醒，水米未进，沈清竹体力迅速透支，他步履蹒跚，没能跑几步，便被猎种兽人扑倒。兽人张嘴欲将他一口吞下。就在此时，一声清脆枪响划破寂静，少年紧握他的手，护在他身前，冷冷道：找到你了。这话怪异，沈清竹立刻后退，想拉开距离，谁知一声撕心裂肺的咆哮炸裂开来，为首兽人猛然跃起，横冲直撞扑来。沈清竹僵住，闭上眼睛，准备迎接必死无疑的命运。少年扬枪，扳机一扣，银色子弹直击兽人眉心，兽人哀鸣，抱头倒地，转眼变成一滩腐烂烂泥。这场面太快，沈清竹还没反应过来，鼻尖忽然一阵疼痛，脑袋撞上了坚硬胸膛。少年强势将他紧压怀中，嗓音清冷却淡漠：别动，后面还来。话音落，明月突然被乌云遮盖，密不天际的兽人从楼顶跃下，眼神凶狠如狼。沈清竹惊慌，迅速躲到少年前方。这里为何这么多怪物？少年淡然冷声：别装了，都是你引来的。沈清竹指着自己，满脸迷惑：我有这么厉害吗？这时，无数兽人如蝗虫般飞扑而来，气势惊人。沈清竹闭眼核实，做好迎战准备。少年扣动扳机，子弹如流星雨般扫射夜空，炫目的光芒闪烁中，大片兽人被击倒，抽搐2下化为淤泥，地上的污泥散发着腐烂臭味，刺鼻程度堪比馊掉100倍的鲱鱼罐头。沈清竹扶着墙壁干呕，却因为进食没吐出东西。他舔唇，顺势向少年讨好：感谢相救，大恩难报。少年不语，侧身投来怪异眼神。沈清竹怕自己说错话，头皮发麻，他擦枪，冷漠道：不用谢，你是帝国子民，保护你是本分。俊美少年即使语调淡漠，也令人心跳加速。但沈清竹眼下更关心肚子，他摸摸嘴唇，揉手，软声问：你有吃的水吗？少年只瞥他一眼：没有。沈清竹眼黑心寒，荒郊野外，孤男寡女，缺饭缺水，简直天崩地裂的开局。就在这时，一辆豪车缓缓停进，车门打开，一个长着蓝色猫尾的男人走出。沈清竹震惊，这是他第2次见到这样的生物。对比丑陋兽人，这男人更像传说中的兽人，身材修长，五官精致，猫尾轻摇，唤出残影。
影，抬头望见蓬松猫耳。沈清竹脑内毛绒控上线，怀疑尾巴是真是假，是插件还是挂件。他一时思绪乱飘，忘了恶意。回神时，男人已靠近，眸子撩人，直盯着他。沈清竹避开目光，心虚后退，趁没人注意准备溜走。男人突然抓住他胳膊，半跪地，神色虔诚。尊贵的纯血殿下，终于找到您了。没过几分钟，沈清竹就这么迷迷糊糊被带上了一艘飞船。他低头，局促地把玩一摆，清冷俊美的少年对坐，墨色长睫低垂，淡然取下漆黑手套。沈清竹按捺不住，偷偷瞄了他一眼。少年的手纤细修长，恰合他的手控口味。少年手指轻扣桌面，公事公办。你监护人是谁？怀里的那东西是啥？沈清竹低头对智脑三三兰说：“他是我的智脑。”漠北辰顿时停手，指节紧握，神情微变。一旁喝水的贺成呛了口，低声道：“编号 FG333，银河公司出品，800年前老版智脑，你为何用这种东西？”沈清竹后退几步，紧抱三三兰：“这是我免费捡的。”漠北辰沉默，细细打量他。少年体态纤弱，稍显营养不良，穿着破旧，怀里抱着过时智脑，异常珍惜。他伸手欲摸他脸，沈清竹本能后退，抱头结巴道：“你想干啥？”漠北辰僵住，悄然收回手，开始猜测他受过何等虐待，竟害怕接触，怕吓着他。他主动后退。沈清竹坐直身子，松口气。穿越来的他还记得男女有别，但这里女性早灭绝，似乎没人性别意识。沉默少年忽然开口，冷冷道：“我叫漠北辰，负责护送你。告诉我，你监护人在哪？”沈清竹抱紧三三兰。沈清竹低头，声音带着几分无助：“我没有监护人。”漠北辰愣了愣，随即继续追问：“那你的领养机构呢？怎么如此不负责任，竟把脆弱的亚成年纯血体放在帝国和联邦交界处？难道不怕被抓去做人体实验？”沈清竹低声答：“领养机构没有，多说多错，没有领养人，也没有领养机构。”漠北辰仍旧不放过，紧盯他：“你到底怎么活？你属于哪个星系？星系负责人是谁？竟然任由珍贵的亚成年体受此糟蹋？那个星球的负责人难道不要命？”沈清竹先是一愣，接着磕磕绊绊说：“我不属于哪个星球，我是孤儿。在遇见你们之前，我一直在这附近捡垃圾吃。”他觉得这回答尽善尽美，毕竟无论哪个时代，流浪者总存在。他羸弱、贫穷、无家可归，这设定恰恰符合他的身份。这时，猫耳兽人贺成突然抱住他，泪目愤怒：“尊贵的纯血居然要捡垃圾！联邦那些小偷活该遭报应。”沈清竹满脸疑惑，拼命推开贺成：“联邦纯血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”贺成和漠北辰对视一眼，神色复杂，随后投向他的目光更加沉重。沈清竹隐约察觉自己说错话，纯血这词他今天听过无数，但到底是什么？他一头雾水。这时，智脑三三兰察觉到主人的困惑，疯狂发送海量信息。沈清竹脑袋一阵钝痛，吸收完信息，他神情恍惚，终于理解两人复杂的表情。事情缘起于人类进军宇宙，由于体质孱弱，为了抗衡异星人，人类选择基因改造新生儿，他们注入动物基因，打造聪明强健的战士，战场上无所不能。那时，联邦颁布强制改造令，掀起基因改造狂潮，谁知灾难随之降临，部分兽人体内基因链崩溃，成无脑行尸，对纯血人类血肉极度垂涎。后来人们发现，仅纯血人类拥有可逆转一切的强大精神力，无伤镇压一族，但因兽人大肆猎杀，等人类保护法出台时，纯血人类已寥寥无几。回过神来，沈清竹明白纯血比大熊猫还罕见100倍，这也解释了漠北辰为何说兽人是他引来的。所有纯血都被灌输不能独自外出的认知，唯独他糊涂至极，竟敢在猎种兽人频出地带逛荡，能不被盯上才怪。望着眼前猫耳兽人，沈清竹小声问：“你会变成猎种兽人吗？”贺成连忙安抚：“放心，我是正规基因改造兽人，绝不会劣化。”听罢，沈清竹终于松口气，随即满脸歉意：“不好意思，我刚被吓着了。”贺成笑道：“那你能告诉我为何出现在边境吗？”沈清竹不敢撒谎，细细道出实情。他同样不明白为何会在那里，更不知那是边境。从记忆恢复起，他就被锁在盛满蓝色液体的玻璃柜中，对这个世界的常识，由于失忆全然不知。贺成听后一震，急问：“你失忆了？”沈清竹想点头，却觉得说谎不妥，换言：“我对这个世界毫无记忆。”贺成沉思片刻，随后让智脑管家带他去洗漱。待他被支开，贺成低声嘀咕：“测谎器没响。”他没说谎，确实失忆。漠北辰神色严肃：“接下来怎么办？”贺成解说道：“若测谎无误，他极可能是联邦拐来的实验品，纯血极珍贵。每个纯血体都是帝国资产，等精神力检测完毕，帝国将决定他的去留。”漠北辰脸色温柔问：“那个亚成年男孩乖巧，你没点感觉？”他面无表情推开贺成：“贞洁属于我未婚妻，保护她是我的天命。”贺成白了他一眼，摇头叹息。待两人忙碌，漠北辰忽然问：“有消息了吗？”贺成挠头，苦涩摇肩：“还没有。”想到任务未完成，漠北辰愁眉不展。他们原本出任务途中偶遇大量猎种兽人，担心纯血遭殃，急转方向临时降落营救。而真正任务是找回帝国遗失的珍宝，代号属……贺成转向漠北辰，打趣道：“一个人不无聊吗？”漠北辰淡漠说：“找他自不会无聊。”贺成
成仰头长叹，暗觉发小脑子有病。女性灭绝3000多年，复生希望几乎为零。秩序恢复后，男性多选与人工智能为伴，毕竟人皆有情感。18年前，代号鼠计划启动，帝国秘密筹谋，试图复活传说中的女性漠北辰，帝国的皇太子，一直被培养成代号鼠的伴侣。根据古籍，女性最注重伴侣的贞洁，追求一生一世一双人。失去贞洁的男人会被女性无情抛弃，所以漠北辰为了那个未曾谋面的未婚妻，拒绝了所有追求者，守寡活了18年。然而1个月前，科研组带回喜讯，鼠已经降生，帝国的黎明即将来临。但漠北辰还没来得及沉浸于喜悦，接着便传来鼠被盗的消息，调查线索指向联邦。于是他们连夜驾驶飞船赶往联邦，刚抓到人，那人却说鼠自己跑了。这拙劣的谎言，3岁小孩都不信。正准备带人回帝国时，却遇上被猎种兽人包围的亚成年纯血。为了保证纯血安全，他们只能临时改变计划，护送他回帝国。贺成叹气，心想，虽然只是亚成年体，但发育已差不多，要去收公粮吗？贺成问。漠北辰沉默，低头把玩吊瓶，瓶中碧蓝液体是养育鼠的营养液。贺成无语望天，这家伙又在念叨那个没见过的未婚妻，怕打扰他的白日梦。贺成只好去找沈清竹。此时沈清竹正舒服躺在浴缸里，身旁几台机器人伺候着。下一秒，男人轻快的声音响起：尊贵的小殿下，我要进来了。浴室门自动打开，沈清竹本想质问贺成为何不敲门，但一想这里只有男性，也没人介意隐私，最终他手忙脚乱换上旁边的衬衫。贺成笑着看着他，洗完澡了吗？尊贵的小殿下。沈清竹沉默，裹着衬衫，警惕缩在角落。贺成皱眉问：为什么穿裤子？你是纯血，穿这样会影响发育。话音未落，他自然而然伸手摸向他下半身。为了帝国荣耀，纯血必须按时交公粮，你自己来还是我帮？帝国境内，沉闷声音骤然响起。漠北辰以为联邦军来抢飞船，立刻握紧银枪冲出去。就在门打开时，浑身湿漉漉的沈清竹闯进他怀里。漠北辰吃惊，迅速背手躲枪，生怕伤到面前脆弱的亚成年纯血。感受到怀里人的颤抖，他低声问：怎么了？从沈清竹视角听来，声音冷硬粗糙，但若是熟悉漠北辰的贺成，定会被他的温柔震惊，因为连他对亲爹都没这般温柔。沈清竹委屈说：刚刚洗澡时，贺成突然闯进来，叫我脱裤子，还逼我交公粮。他虽不懂交公粮含义，但贺成贸然伸手，明显蓄谋不轨。他一脚踢开贺成，勒紧裤腰带，慌忙逃出，直到遇漠北辰才找到依靠，拉着他衣袖寻求安慰。话了许久，漠北辰依旧一言不发，只是看着他。沈清竹慌了，退后一步，困惑问：我说错话了吗？他目光落到他手腕红痕，语气柔和：是贺成弄疼你了，让我来帮。沈清竹心头一紧，试图后退，却只剩电梯坐路。漠北辰伸手解开他衬衣纽扣，目光落在细腰上，疑惑道：亚成年纯血腰都这么细吗？他一手按住他手，另一只紧拽衣摆，声音颤抖：别碰我！他以为自己露出身份才会遭受如此对待。漠北辰收手，语气冰冷：联邦都对你做了什么？话音刚落，电梯门自动打开，沈清竹身体不由自主向后倒。漠北辰反应迅速，一把抓住他手腕，稳稳抱住。他靠着他衣服勉强稳住，心跳因靠近开始紊乱。不等他心动，贺成一瘸一拐从电梯走出，左手捂着下体，脸上一片黑眼圈。漠北辰嘴角轻扬，被这模样逗笑。贺成扶墙喊疼，瞬间爆炸。你还笑？要不是为帝国，我才不成这副模样。漠北辰无视，叫智脑带沈清竹回房，待他离开，才问贺成刚才怎么回事。贺成叹气：为保帝国荣耀，我去浴室问他能不能交公粮，怕他年纪小不懂，还热心帮忙。结果被他重重一拳打脸，我捂脸倒退，尚未反应过来，又被一脚踹断生殖器，差点昏过去。多亏我是兽人，不然已经急救了。漠北辰轻声道：他肯定在联邦受了虐待，联邦一直拿纯血做实验，试图培育更强改造人。贺成愣住：你的意思是沈清竹被联邦那群人折磨的心理障碍已经成了定局吗？贺成气得想骂人，联邦真不是东西。但碎了，但还在疼。不过他满心内疚，只想赶紧找沈清竹道歉，弥补自己过错。然而漠北辰却拦住他：先别过去，他刚从联邦获救，处于失忆状态，容易激动。你刚惹他生气，最好先别去找他。贺成叹气，一瞬间愁眉苦脸，然后忧心忡忡地问：那接下来怎么办？漠北辰沉思片刻：纯血是帝国资产，找到合格心理医生之前，暂时别提联邦，也别跟他有肢体接触。与此同时，沈清竹在房间问333：交公粮到底是什么意思？333想了想，贴心发送教学资料：因为纯血太稀少，帝国规定每位纯血公民必须按时交公粮。震惊过后，沈清竹瘫在床上。交公粮对我来说根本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这时房门响起敲击声，他没多想，直接回：请进。漠北辰打开门，站远处，用怪异眼神望着他。你还好吗？见他面无表情，沈清竹慌了，以为他是来为贺成报仇，缩了缩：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们要生气可以打回来。漠北辰摆手：很抱歉，这次是贺成错了。
在你主动之前，我不会让你难堪。说完，面无表情的离开。沈清竹呆愣着，虽然不明所以，但看来暂时不用交公粮了。他心知漠北辰的让步只是暂时，在人丁稀少的帝国，没有人能逃过交公粮的命运。于是他决定一定要回到21世纪，这里待久了身份会暴露，肯定被抓去实验室变小白鼠。连忙问333：“你知道哪有时空穿越机吗？我想回家一趟。”333摇头：“没有，时空穿梭机不稳定，割裂时空风险极大，为防时空悖论，科学家停止研究。”资料封存在芯片中。沈清竹跌坐床上，觉得人生完蛋，想回去只能四处找那芯片，再自己动手造。但宇宙那么大，找芯片谈何容易？要回不去，他该如何掩盖自己是女人的秘密？望着下半身，沈清竹疲惫且虚弱地问：“小三，你说我能割块肉，给自己捏个香蕉出来吗？”333摇头：“自我塑造是泥土星人的天赋，人类不具备。”沈清竹失落低头，这是他首次想重新投胎，要是当初机灵点，干脆换个性别，就不至于今日狼狈。333凑近，悲怆道：“宿主，您被淹了吗？”沈清竹不可置信，指指自己：“你难道看不出性别？说好的人工智能，却是人工智障。”333歪头茫然：“宿主，你难道不是男性？人类没有第二性别。”沈清竹无语望天，深吸气，缓缓说：“小三，告诉你个秘密，我其实是女人。”话音刚落，333当场死机。看着冒白烟的智脑，沈清竹慌忙抱起，拼命拍打，泪眼婆娑：“小三，你别死啊！”333虚弱醒来：“宿主，别打了，我没死。”他心虚放下他，继续问：“你不知道女人吗？”333诚实点头：“女人相关一切都是联邦和帝国最高机密，就连全知智脑也不能保存，只有皇室和高层允许阅览。”听罢，他松口气，只要不碰上这两者，就算脱裤子也没人认的。333担忧道：“宿主被虐待了，好可怜，香蕉都榨没了。要不要看医生？”沈清竹笑着推开他：“我觉得你才需要看医生。”333哦一声，恍然大悟：“宿主，您真坚强，连这样还不看医生，人类真伟大。”沈清竹疲惫不过，虽然总呼他人工智障，但智障也有智障的好。作为100年前老款智脑，333已经与帝国智脑断网。换言之，有他在，他就不被监视，安全大增。回神，沈清竹困意涌来，打哈欠，闭眼沉睡。次日清晨，333敲锣打鼓现身：“宿主，该起床啦！”沈清竹顶着鸡窝头，面无表情起身，此刻若手握锤子，肯定砸碎这人工智障。333得意邀功：“宿主，我叫你醒了，我厉害吧？”他微笑，轻声道：“小三，查附近最近垃圾站。”333一边查路一边问：“宿主，找他干嘛？”沈清竹露出死亡微笑：“当然是把你报废，当废铁处理。”333动作一顿，333突然切换模式，哭天喊地：“宿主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”声音震耳欲聋，差点被吓聋的沈清竹艰难爬起，急着想堵住他的嘴。然而房门猛地推开，漠北辰皱眉，疑惑道：“什么声音？”见漠北辰出现，333立刻闭嘴，安静的像只鸡躲角落。沈清竹当场懵住，这智脑也太怕软柿子了吧！正当他想吐槽，漠北辰已经站到面前，话少如金：“帝国到了。”说罢，拉他就往外走。船舱外人山人海，无数兽人高举红牌，围得水泄不通，都是想目睹亚成年纯血一眼。作为普通老百姓，沈清竹一生没参加过这么大的场面。他紧紧抓着漠北辰衣袖：“这啥情况？有明星要来？”漠北辰脸色阴沉，转身冷瞪对面：“是谁走漏风声？”贺成心虚揉鼻：“昨天和爸通电话，不小心说边境捡了个纯血，结果一传十，十传百，整个帝国一夜知道了。”听完贺成的话，沈清竹震惊地指自己：“所以他们是专门来看我，我有啥特别吗？”漠北辰抬手摸头：“别自卑，这不是联邦，纯血是帝国繁衍基石，这就是你被追捧理由。”话音未落，一兽人飞上船舱，激动地握住他手：“祖宗在上，我摸到纯血了！”漠北辰怒瞪来人，迅速脱外套裹住沈清竹，抱着他纵身一跃，从人群中飞走。几分钟后，漠北辰单膝跪地，恭敬道：“父亲，纯血已安全带回。”沈清竹下意识抬头，见他父亲面瘫扑克脸，竟与漠北辰有3分相似，察觉他盯着自己。漠北辰父亲挤出一个僵硬微笑，诡异无比。沈清竹颤抖不已，心脏狂跳，加上被爆飞产生的头晕，短暂对视后一黑昏过去。醒来时已是冰冷整洁的临时休息室，他晕晕乎乎坐起。333告知已睡了5小时，耳边传来漠北辰声音：“父亲，你什么意思？不许再找他。”科研组组长递出定位器：“不是放弃，代号鼠。出生前植入微型定位器，1日前定位在联邦边境，隔天又回帝国。”话落，漠北辰立刻握定位器，盯着闪烁红点，喜悦涌上心头。他现在在哪？有人问。定位不准，无法确认。殿下，我们推测鼠极美。
是帝国唯一女性，剑者倾倒。漠北辰低头沉思，片刻笃定，为帝国荣誉，我必全力保护她。偷听墙角的沈清竹兴奋地在床上打滚。太好了，除了我，这坑爹世界还有第二个女人。他机遇冲出去问具体位置，吐槽未果。漠北辰未婚妻消息系机密，怕暴露道听，他忍住激动，继续装睡。几分钟后，对话结束，漠北辰推门见他醒，欲帮测体温。沈清竹抱被子往后缩，规避接触。考虑到漠北辰未婚妻，他选择保持距离。察觉他躲闪，漠北辰意识他受虐逃脱，难以亲近，于是放软语气：你以前从未吃饱过饭吗？沈清竹一脸无奈，正疑惑语一时，一个机器人走来，恭敬递资料。调查显示，你体质极弱，远低平均值。沈清竹尴尬，只因常喝快乐肥宅水，身体亚健康已久。见他沉默不语，漠北辰脑补他受虐画面，却怕触痛，不敢提。他递上一张卡，这是房卡，明早你随我去帝国军校报道，若饿可来找我。沈清竹一口接过，笑道：谢谢，会小心保管。两人目光交汇，漠北辰心跳骤快。刚才他那笑令他迷惑，因为女性灭绝，男性找伴男，一些人会选同性或智脑。19年间，贺成多次劝他谈恋爱，但漠北辰淡漠无感，伴侣不过责任非所求。直到瞬间看见沈清竹，他竟荒唐心动。不过他把这种感觉归咎于长星际航行副作用，收回思绪。他深看他一眼，转身克制：你好好休息，明早我来接。沈清竹乖巧点头。漠北辰走后，他喃喃：亚成年体，我明明成年了。宿主一脸懵，333连忙补充：宿主，你身高169，但这里平均188以上，你在他们眼里还只是未发育完全的亚成年体。沈清竹捏紧报告书，第一次恨不得自己长高几公分，明明成年，却因身高被判未成年。不过转念一想，成了亚成年体似乎也有好处，至少没人会疯抢着让他交公粮。他安慰自己，心又大了。片刻后倒头就睡。第二天清晨，漠北辰如约出现，带他前往帝国军校。这所军校位列帝国第一，每年仅招1000名仔细挑选的学生，标准极严。然而纯血特权例外，帝国宝藏般的纯血无条件入学。一路上，沈清竹低头忐忑。出发前，他问333入校后有什么安排。333回答：纯血需激活精神力，精神力高的将被重点培养，最终带兵杀敌；精神力低的虽受高等待遇，却成繁衍工具，日夜交公粮，直到死亡。想到这儿，他简直想跳窗逃亡。这不是杞人忧天，他最清楚自己是废柴出的典范。3岁才会说话，5岁才走路，别人满地跑，他靠辅助车走路，甚至差点被判智障。长大依旧屡考不及格，扑街熬夜才勉强挤进理想大学。所以他断定精神力测试恐怕是帝国史上最低，甚至没有精神力都说不定。一路上，他神志恍惚，眼前浮现被抓去交公粮，身份暴露，沦为白鼠的惨状。几分钟后，舱门打开，漠北辰伸手低声道：可以下来了。他咽了咽口水，请求先上厕所。于是他选择尿遁，借机拖延或跑路。漠北辰没多言，只提醒新生检测半小时后开始，半小时内必须回来。他表面乖巧点头，转身便飞奔。兔子都自愧不如。333露头：宿主，这路不是厕所方向。沈清竹自然知道非测图，但检测在即，不逃命就等着被榨干。他赌一把，命令333调出地图，计划离开帝都，藏匿荒野乡镇，假装受人生火。333忠实执行，虽然不明白宿主为何逃跑，仍迅速规划最佳逃逸路线。他盯着地图上的红点，默默无语。小三，确定让我从厕所旁那栋走？上次水路，这次厕所路，这导航系统到底怎么设计的？333无辜，那里没人盯梢。沈清竹望天无语。算了，女子汉大丈夫，钻就钻，只要活命。屏住呼吸，他准备弯腰钻入卫生间门，却骤然推开。他顿时一激灵，为避免暴露，赶忙坐进隔间，双手合十，默默祈祷。等了好久，也没见门外人离开。忽然，一缕幽香透门缝涌入，他顺手透过门缝偷窥，一个长发少女的影子隐现。他愣神瞬间，马上站起，堆叠隔间物品增高视线。333歪头：我们不跑路了。他忙搬东西敷衍，等会儿再跑，得先搞明白这事。堆好垫脚物，他极目凝视镜中少女发长及肩，盛世美颜压倒超模明星。他心脏扑通砰砰，确认了，他找到了这个世界上第二个女人。定神，他推门冲出，想与她打招呼，可少女早已消失在小巷尽头。他疾步跟上，少女腿长不宽，快得像风。沈清竹拼尽全力，最终在少女进礼堂时，距离缩到3步之内。正欲开口，少女手搭水晶球，水晶球骤放刺眼光芒，少女撤手，旋即消失人群。远处高台上，漠北辰皱眉盯着他，怎么这么晚？未等回应，一个少年递水晶球，正轮到你测精神力等级了。沈清竹身体一僵，他百般躲避测验，结果阴差阳错送到现场。无奈间，他环顾四周，最终在一只鸟兽人背后发现刚才少女，四目相对。沈清竹眼中顿时闪耀光芒，他刚想上前，却被猛然悬空，两只犬科兽人一左一右架住他往前压。小殿下，快去检测吧，后面还有13个新生等着呢。话音未落，他已被强行推上检验台，台下低声议论四起。你们猜，小殿下和仇家那位谁的精神力更强？喧哗中，沈清竹敏锐捕捉到2个字：仇家。那是什么？跟我有关系吗？这时漠北辰声音落在耳边：该检测了，把手放上去，记
机器会检验你的等级。他正准备手把手指导，可是沈清竹忽然受惊，动作快如闪电，自己握住检测器，掌心凉意袭来，他松了口气。如果没错，漠北辰的未婚妻就是刚才那个少女，而且就在台下。于是他刻意与漠北辰拉开距离，然而漠北辰发现他躲闪，面无表情，却眼底闪过失落。检测台下，众人屏息凝神，紧张的连空气都凝固。他们祈祷新纯血是天才，能带帝国走向辉煌。几分钟过去，检测器却死寂无声。沈清竹尴尬，恨不得找地缝钻进去。最糟糕的是，他似乎没精神力。他收回手，准备让位，突然指尖刚离开，检测器开始发光，赤橙黄绿青蓝紫，色彩按规律流转。虽然不懂为何，他感到视线灼热。众人盯着他，当颜色爬至紫色最高点，他松了口气，认定结束，却没想到下一秒检测器猛然失控，屏幕色彩混沌绚烂，五彩纷呈。随后检测器轰然爆炸，巨响震耳，玻璃碎片四散飞溅。他愣住，反应不过来，眼看碎片砸向眼球，他瞬间闭眼。漠北辰迅速挡前，用身躯护他，代价是他侧脸被划开一道伤痕。他本想帮擦，却突然想起台下那个少女，硬生生收回手。你还好吗？漠北辰沉默片刻，握住他手腕，轻声问：你很讨厌我吗？这突如其来的问题让他摸不着头脑。两名兽人急步上前，一边检查一边问：您还好吗？伤得严重吗？沈清竹还没答，便被他们带走。与此同时，负责检测的老师脸色凝重，这批帝国高端设备竟现场爆炸。他目光冷峻上前说：我保证今天前查明原因。说完，他目光落在沈清竹身上，若有所思。少年纤瘦俊美，似传说中已灭绝千年的女性。沈清竹紧张望着他，我的精神力是不是很低？老师听了声线温柔，脸颊微红，神态微妙，半晌才答：设备损坏，等级暂时无法准确判定。他失望如坠冰窟，正以为自己必将沦为繁衍工具时，老师又说：但设备损坏前，检测最后显示紫色3S 级，除殿下和仇家小少爷，帝国近千年未出此天才。听到这，沈清竹暗自惊讶，低声问系统：小3S 级是什么意思？333一本正经答：最高等级，帝国建国以来能达到者极少。他半信半疑，检测器不会坏吧？不过这样也好，至少暂时逃过被当繁衍机器的命运。安心后，他在人群中寻找那个少女，终于在角落里发现她的身影。少女察觉目光，眉头一皱，冷哼一声，转身离开。沈清竹立刻跟上，一路狂奔，最终来到一扇大门前。少女径直进入，沈清竹深吸气，正想冲门，忽被守门服务员挡住。殿下，您是来沐浴的吗？他惊愣，呆呆指着门对面。沐浴？这里是干什么？服务员不解，却答：这是浴场。这话让他心一沉，漠北辰未婚妻怎么会来这地方？他顾不上多想，推门走进更衣室内，立刻有人认出他，兴奋喊：快看，是新来的纯血小殿下！沈清竹脚步一顿，僵着脖子慢抬头，数十双眼睛盯着他。一兽人激动握笔奔来：殿下，签个名呗！随即更多兽人纷纷跟进，围拢上来。沈清竹如临大敌，拔腿就跑。一番追逐后，他利用体型优势钻进衣柜与夹缝间，藏身躲避，直到脚步声消失，他才松了口气，从衣柜中悄悄走出。兽人那么疯，少女被抓，难道真要被吃干抹净？沈清竹拖着疲惫身躯开始寻找，可转遍了好久，依旧没见到那个熟悉的影子。就在他以为少女已离开时，一缕幽香忽然飘来，他迅速调转方向，沿着气息狂奔。几分钟后，他终于在纯血专用浴室找到了她。姐妹，我总算找到你了。沈清竹快步上前，那人却匪夷所思地盯着他。你来干什么？声音低沉磁性，完全不像外表。等等，怎么是男的？沈清竹飞奔过去，猛然刹车，膝步不及，一脚踩到地上肥皂，嗖的一滑，直接撞翻美人，跌入池中。新来的，你想死吗？求实抓住他手腕，咬牙切齿。沈清竹尴尬笑了两声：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会信吗？求实嘴角微扬：当然信，可是解释等你死了再说。话音未落，他狠掐他脖子，呼吸逐渐困难。沈清竹拼命挣扎：我没要害你。求实冷笑：那你跟着我干嘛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从一开始就在尾随我。我知道你们帝都纯血都玩什么同类相爱套路，但我们仇家不一样。在你乱来之前，我先解决你，怎么样？沈清竹老实坦白：我没要对你做什么，只是把你当女人看了。求实沉思片刻，松开手：你的意思是我看起来像女人？沈清竹下意识点头，但立刻意识错了，毕竟正常男人不爱被说娘炮。然而求实笑成弯月，捏着他脸夸赞：不错，有眼光。这时漠北辰突然推门而入：仇实，你干嘛？他将沈清竹护在身后：这是帝国刚召回的未成年纯血，你不该动手。
求实不慌不忙，漫不经心。你急什么？那个小东西喜欢我，主动尾随的，不是我逼的。他笑着转向沈青竹，我说的对吗？被点名的沈青竹愣住，吞咽着干涩口水，结结巴巴说了话。少年见他乖巧，弯眸轻笑，准备离开时，他抬手玉白指尖捏了捏他脸。虽然丑了点，但嘴甜我喜欢。话音刚落，莫北辰抢先拔枪，冷白指尖扣动扳机，眉头紧蹙。别乱来！求实似笑非笑，不躲反看向一旁。太子身后，一只亚成年唇雪悄悄注视着他，皮肤瓷白，立发细碎覆盖眼角，杏眸清澈。这样的苗子本该跟他们混，结果被帝国捡走。求实眼中闪过遗憾，收回思绪，他望着莫北辰，玩味道：干嘛这么护着？难不成那个小东西是你的小情人？莫北辰眉头一皱，冷声道：仇实，别乱说，肆意散播流言。即使你是仇家人，难逃责罚。语气冰冷，被威胁的求实根本不放在心上，轻描淡写：好好好，你说不是就是不是。说完转身欲走，临门一脚，他回头，满脸笑意盯着小唇血。下次看到我，别偷偷尾随。莫北辰毫无表情扣动扳机，子弹飞射而出。沈青竹提心吊胆，准备见血腥场面，却只听嗡鸣一声，子弹被透明屏障拦下。玉白指尖轻松夹着子弹，求实薄唇上扬，随手捏碎子弹，然后转身离去。沈青竹目瞪口呆，徒手捏碎子弹，这让他第一次意识到，虽然都长得像人，但这个世界的人类和他绝非一类。正当他回神时，腕骨被握住，传来一股凉意。他怔抬头，清冷俊美少年握着他的手，轻声问：你还好吗？沈青竹点头，解释：他没做什么，事实上只是当变态差点掐死他。摸着脖子上的红印，他后怕难平。他说没事，是怕莫北辰担心，但被掐的瞬间，他真以为要死了，心跳如擂鼓。良久，他平复情绪，小心翼翼问：那个人是谁？莫北辰收回视线，恢复淡漠语气，他蹙眉帮他上药，道：他叫仇实，是仇家长子。药膏涂抹颈侧，薄荷味拂面，让沈青竹清醒不少。他抬头茫然问：他不是帝国的人，刚才和莫北辰对峙时，仇实口口声声叫帝国，态度却极不屑。沈青竹心中疑惑，据333科普，星际900年前，人类势力分裂成2个阵营，帝国和联邦，两者因为某些原因长期敌对。如果求实不是帝国人，那岂不是求实是联邦人？但这不对，帝国怎会允许联邦人入境？沈青竹正疑惑时，莫北辰突然停下动作，解释说：仇实是神女族的，至于神女族，他们属于帝国，却又不完全听从帝国。这个答案太模糊，沈青竹依然半信半疑。不过幸好有333，他在搜索引擎输入神女族3个字，333很快给出精准解释。女性灭绝的太久，当人类踏入宇宙时，女性只剩传说，传说催生信仰，于是神女族诞生。他们崇拜女性，效忠女性，坚信女性尚未灭绝。在帝国，纯血必须准时上缴公粮繁衍，但神女族成员25岁之前可无条件拒绝此法，这是因为族规规定，神女族每个成员都是为神女准备的伴侣，而作为伴侣要保持绝对的忠贞。沈青竹陷入沉思，片刻后他问：为什么是25岁？有啥规矩？333答道：没规矩，只是25岁太老了。神女族认为年老色衰的男人配不上高阶神女，过了25岁，神女族的人就会被发配去帝国当繁衍工具。听罢，沈青竹嘴角抽了抽，不禁感叹：神女族也太惨了。他收回思绪，回忆起仇实那眉眼如少女、及腰长发的模样，忍不住问：仇实那副打扮是因为他神女族的吗？意料之外，莫北辰摇头：不是，每年新生入校仪式后，校方会举行神女祭，神女祭上天赋最优的学生会被选为神女，扮演传说已灭绝的女性。校规是每个学生都有机会，可实际上，因为神女族成员战斗力变态，每届担任神女的几乎都是神女族人，而这届新生中唯一神女族成员是仇实。沈青竹听得云里雾里，忍不住问：这不觉得羞耻吗？女人穿男人衣服还能接受，但男人穿女人衣服，在他看来是羞辱。莫北辰瞥他一眼，表情复杂。片刻，他耐心开口：对新生来说，这是一种荣耀。沈青竹似懂非懂。当莫北辰带他准备离开时，他脚步一顿，紧张问：为什么仇实说我是你的小情人？说话间，他几乎怀疑自己暴露身份。话音刚落，不远处少年停下脚步，长睫下凤眸疏离地望着他。莫北辰动作一顿，耳尖染上浅粉，匆匆侧身，急忙说：别误会，我没那种意思。启动。沈青竹一脸懵，没那种意思，什么意思？不等他追问，莫北辰先转移话题：时间差不多了。说完，他伸手：等会儿可能要劳烦你跟我走一趟。沈青竹上前犹豫问：需要我帮忙吗？但手没碰上，莫北辰悬着的手停顿，默默收回。他低垂眼睫，薄唇紧抿，沉默片刻，恢复冷淡公式口吻：检测器爆炸，没能测试出你的真实等级，为确保准确，老师们拿来了原石，准备再测一次。话音刚落，333及时出现。原石即原初之石，这是检测器诞生前的唯一检测道具，只要在上面滴血，3秒内可鉴别使用者等级，但原石只有1块，
非常珍贵。检测器研发后，原石被珍藏在帝国宝库，未经允许不得取用。此次检测器爆炸，才临时动用原石。沈清竹咽了口水，战战兢兢问：“小三，原石测得准吗？”333肯定点头，100%准确。闻言，沈清竹眼前一黑，几乎晕倒。刚才检测器爆炸，误判他为超 SSS 级，虽未明说，帝国军校老师对他极为期待。而这次若靠原石检测出他是废柴，他绝对会被发去当繁衍工具。越想越害怕，他停住脚步，抵着唇虚弱咳嗽：“我有点不舒服，能明天再测吗？”漠北辰脚不停，目不转睛盯着他，眼中满是担忧。沈清竹见状松口气，就在他以为能逃过一劫的瞬间，指尖一凉，漠北辰低头将金属圆片贴到他指尖，伴随着滴声，检测结果出炉。看着半透明光幕上巨大的健康2字，沈清竹尴尬卷起脚趾，像被当场拆穿的谎言。幸运的是，漠北辰并不怀疑他，见他脸色惨白，他握紧他手，语气关切：“你是不是被仇视吓到了？”沈清竹迷茫抬头，还没回答，少年薄唇紧抿，眉头紧锁：“就算他是仇家人，也太任性了。帝国纯血稀缺，我会告诉老师，让仇视得到应有教训。”想到自己还曾偷窥，沈清竹默默移开视线，正想说不必麻烦，但话未出口，手被紧握，满脸懵逼的被带走。几分钟后，检测室内，他坐在木椅上，面前是看似普通的原石。老师坐对面，感慨道：“本以为仇家今年能出个超 SSS 级，已是女神眷顾，没想到帝国新来的小殿下也是超 SSS 级，女神在上，帝国复兴有望。”见老师情绪激动，沈清竹再不安，也只得尝试解释：“老师，会不会是检测器出错了？”他试图降低老师期待，可老师依然乐观：“没关系，纯血最低也有 S 级，而且检测器若出错，我们还有原石。”他指着桌上那块平凡的石头，笑着说：“小殿下，麻烦把手给我。”沈清竹僵住，一动不敢动，脑中空白。老师的声音仿佛恶魔低语，每句都在警告他的悲惨命运，可能成为繁衍工具。他收回思绪，看着老师伸手，本能想躲。老师左伸手，他右闪；老师右伸手，他左避。几轮后，老师气喘吁吁，扶眼镜。沈清竹松口气，以为能逃过一劫。然而眼前骤暗，漠北辰修长白皙的只遮住他眼。他俯身轻声：“你怕黑吗？”沈清竹还没反应，下一秒，漠北辰轻声说：“别怕，我帮你。”话音落，他感到手被握住，那人肌肤偏凉，呼吸喷洒，舌尖湿润包裹指尖。沈清竹没有时间反应，指尖骤痛，睁眼见指尖悬着一滴浅红血珠。少年无表情，按上原石，指尖触时，下一刻，石头爆发惊人光芒，室内亮如白昼。擦眼镜的老师激动自语：“这光连陛下当年检测时都没见过。”话未完，半句响，被赞为帝国传家宝的原石轰然炸裂，碎成尘埃，光芒渐散，室内陷入死一般寂静。沈清竹低眼看着破碎碎片，想起小三说的原石重要性，顿感慌乱。他蹲下身，手忙脚乱捡碎片，弱弱道：“我不是故意的。”说着，举起碎成沙的原石，小心翼翼：“还能修吗？”无人回答，室内死寂。老师目瞪口呆，正擦眼睛时，眼镜滑落，老师无力跌坐，喃喃：“原石碎了。”说到一半，不愿接受现实，老师站起，语无伦次：“我在做梦，是梦，别拦我。我去楼下散心，不走电梯，不走楼梯。”眼见老师一脚踩上窗台，准备跳楼重开，沈清竹连忙阻止：“老师，冷静。”他费尽力气从背后抱住老师腰，安慰道：“说不定能拼回来，至少要试。”话未尽，沉默旁边漠北辰先开口：“不可能拼回去，原石强大在于中央能量源，而现在原石炸裂，能量消散。就算拼回，也只是普通石头。”老师更绝望，半个身子探出窗外，只差一脚。沈清竹忍无可忍，侧身看对面面无表情的漠北辰，压低声音说：“你倒是过来帮帮忙啊！这是尊师重教，懂不懂？”哭闹背景中，漠北辰淡淡回应：“老师放心，我会向父亲禀明真相。”闻此，老师立刻活力满满，不等沈清竹劝阻，已从窗边离开，小心翼翼：“殿下，务必向陛下说明真相。”说着，搓手欲泣。天知道他刚才有多惶恐，仅因一个失误，原石竟轰然炸碎。想到原石价值，老师双眼发黑，连忙拜托漠北辰帮忙说话。室内静默，沈清竹慢慢探头，茫然问：“老师，您为什么称漠北辰的父亲为陛下？”老师也一愣，话未说出，333先跳出来科普道：“帝国皇室姓漠。”话落，333调出新闻，漠北辰是帝国皇太子，未来皇帝。闻言，沈清竹如遭雷击，看向面前清冷少年，吞了吞口水，脑中闪现333曾说，未来女性资料是机密，普通人无法知晓，唯有皇室成员及特权阶级能查阅。想到此，沈清竹越发慌，两腿直发软。他本以为只要避开皇室，身份不会暴露，却没想一路兜兜转转，竟遇到帝国最高级皇室之一。越想越怂，心跳加速。正当他尴尬到想换星球，漠北辰转头看他，若有所思地说：“联邦人，
没让你用过智脑吗？沈清竹本能点头。沈清竹抱紧333，抢笑道：“不过没关系，我现在有小三。”话音落，空气瞬间凝滞。他抬头见老师眼中满是快溢出的同情。小殿下，老师擦了擦眼角的泪，语气怜惜：“其实最新款智脑更好。”沈清竹立刻摇头：“不了，我用这个就够了，反正不花钱。”他不知道的是，在帝国，每个纯血都有国家发放的高额抚养金，有抚养金撑腰，多数纯血花钱如流水，从不吝啬财富。老师见惯了任性骄纵的纯血，却头一回见有人把老款智脑当宝贝，父爱瞬间泛滥。他取下眼镜，擦了擦泪水，叹息：“该死的联邦！”竟然连这么好的纯血小殿下都下得了手。说罢，他伸出手，主动邀请：“如果没地方去，你可以来老师家，让老师照顾你。”帝国法案第1369条规定，无监护纯血可自选帝国公民为监护人。老师是海马兽人，性格温和，喜欢待宰。看着眼前纤弱漂亮的小少年，父爱几乎要溢出。但正当老师准备用新款智脑诱拐时，眼前猛然一暗。他抬头见眉眼清冷的少年挡在身前，少年淡淡开口：“不用麻烦，他的监护人是我。”话音一落，连老师和沈清竹都懵了。他抱着333凑近，茫然问：“你是我的监护人？我怎么不知道？”漠北辰微微侧身，视线在他纤弱瓷白的脸上停留几秒，随即收回，面无表情道：“帝国法律说，流浪纯血的监护权归第一个遇到他的公民。”沈清竹恍然，掏出小本默默记下，却没留意老师欲言又止，因为帝国法案根本没有这条规定。老师正要提醒，少年冷淡的视线落下，老师立刻噤声，心中暗想：不是说太子殿下情感淡漠，不与人深交，他为什么不这么觉得？几分钟后，走廊第二次检测失败，而且原石在检测中意外碎裂。沈清竹心虚低头，屏息以待。过了许久，他战战兢兢问：“原石需要我赔偿吗？”毕竟是他用坏的。想起333说的原石价格，他两眼发黑。那么多零，我被卖了也赔不起。他几乎崩溃。幸好漠北辰很大度，清冷少年垂着眼，略显生硬安抚：“不需要赔偿，测试中损坏属于正常消耗。”听了，沈清竹松了口气，但还没松完。漠北辰在一扇门前停住，眉目低敛，慢慢褪下包裹修长手指的黑手套。这简单一动作，竟散发禁欲隐忍的色气，让人忍不住想舔。沈清竹盯着发呆时，少年放下手套，淡声解释：“原石炸了，检测器全爆，要想再测，恐怕得你陪我一起亲自检验基础数值。检验。”沈清竹茫然看向对面房间，五花八门刑具千奇百怪，顿时脚步一顿，拔腿就跑。为保命，他飞快奔跑。然而不远处，清冷少年轻松伸手，一把拎回他，睫毛低垂，凤眸含不解：“你去哪？”沈清竹硬着头皮：“我内急，现在不能检测。”漠北辰垂眉，失落：“是吗？”见他信了，沈清竹长舒一口气，但还没放松，他又道：“检测器炸了，还有学生没测，初级检测无只剩1件，你现在不用，后面就只能用特级了。”初级、特级俩有啥区别？沈清竹满脸茫然。随后在漠北辰指引下，他见识了另一间房。与初级房简陋的皮鞭锁链不同，特级检测是简直地狱模式，挂满墙的是凌迟机、剁骨刀。沈清竹腿颤抖，哆哆嗦嗦问：“你们学校真用这玩意儿检测学生？”睫毛低垂，漠北辰淡淡答：“有啥问题？”老师说：“那是上古神器。”沈清竹无语，收回思绪。他视死如归，在初级和特级检测屋间，含泪选了初级。检测屋里检测器坏了，只能人力替代。沈清竹瑟瑟发抖，还没弄清规则，下一秒，清冷少年抬手射出一枚子弹，银质子弹裹着疾风呼啸，瞳孔骤缩的沈清竹反应迅速，抱头蹲下，子弹擦脸而过，定进墙壁3分。幸存的他抖着身子起身，惊魂未定问：“你打我干啥？”他多骄傲，自己明明不堪一击。漠北辰在扣扳机，认真解释：“我在检测你的各项能力指标。”话音未落，不等沈清竹反应，又一枚子弹飞射而出，沈清竹当机立断往下躲，险险逃过一劫，望着墙上炸裂的弹孔，双腿颤抖，眼前一黑，还没来得及庆幸逃出升天，下一秒3颗子弹齐齐射来，他跳跃、俯卧撑、倒挂金钩，扭曲着身躯躲闪，心累远超身体。正当他快坚持不住，选择原地躺平时，漠北辰收枪，随后低头自语：“速度很快，敏捷度 SSS 级。”但奇怪的是，他抬眼，长睫之下凤眸漆黑淡漠，又带着疑惑：“你一直不用精神力？”沈清竹愣住，尚未反应精神力为何物。下一秒，少年拔枪，冷漠再射，大脑一片空白，他只得闭眼等待死神降临。砰！子弹撞上透明屏障，轰然变形，砸落地面的铁片耀眼异常。沈清竹怔怔抬头，声音颤抖：“那是你的精神力。”漠北辰轻颔首，放下枪，活动腕骨，指尖轻动，精神力凝聚，刹那间操控全场，将室内金属压成薄片。沈清竹呆立原地，良久才回神，掌心冷汗淋漓。这一刻，他清晰感受差异，他和这个世界的所谓人类根本不是同一物种。回神后，他鼓足勇气抬眸，不远处少年长睫低垂，修长冷白指握钢笔，在表格上涂抹：敏捷度 SSS 级，体能 SSS 级，
精神力。话到此，他停笔，合上表格，抬眼望向对面立发遮掩的少年。那个因运动过度气喘吁吁的少年，脸色虽累，却坚定咬牙，都未曾动用精神力。漠北辰心软，声音低沉：“你怕伤到我，对吗？”沈清竹一脸迷惑，还未反应，清冷少年开始自我分析：检测器爆炸前等级子等，原始爆炸前亮度 S 级，不论哪个道具看，你都是绝对的超 SSS 级纯血。检测过程中，无论攻击还是防守，他始终躲闪，压制实力。漠北辰猜测，他只是怕伤害同伴，故压抑力量。我不算弱，不会被你伤到，不必畏手畏脚。少年神色淡漠，却真挚，使人格外反差萌。但此时沈清竹一点也萌不起来，他一本正经掐了自己颤抖的大腿，大泪奔，哪是怕伤漠北辰，他明明怕自己这个废柴被狠狠按倒摩擦。回想精神力的恐怖，沈清竹耸的一匹。此刻他前所未有的希望这全是梦，睁开眼闭上眼，眼睛都快眨抽筋了。漠北辰依旧站着，眉头微蹙，忧心问：“你还好吗？”沈清竹无言，低头时，少年忽然问：“你不喜欢打架吗？”沉默漫长，在冷寂的空气中，他硬着头皮点了点头。随后又是一段静默。不知多久，脚步声响起，沈清竹怔怔抬头，眼前一暗，清冷少年靠近，无表情抬手。他闭眼以为被精神力碾压，却感到头顶轻轻一沉，修长冷白指揉乱他栗色发丝，声音安抚：“辛苦你了。”第20章被走后门了吗？冷白指尖轻抚少年细软立发，漠北辰心情复杂，眼前少年极其强大，这毋庸置疑，原石光芒，那是他未见之灿烈持药，就算超 SSS 级，所散光辉也远不如少年1/3。可这样的人，却因怕伤他，连基本精神力都不敢用。望着清澈性眸，漠北辰动容。此时想起联邦传闻，杂交兽人计划失败后，科研组仍试图诱拐纯血做人体实验，研发新人类。虽未见真容，但传言中每个落入联邦之手纯血都生不如死。漠北辰暗想，少年在联邦经受惨无人道之苦，依旧保持纯善，连商人都做不到。也许这就是他出狱时被弃边境的真正原因。叹息收回手，他声音安慰：“你放心，我不会逼你用精神力，但上报老师的表格，我得如实填报你的实力。比如超 SSS 级。另一边，沈清竹一脸懵逼，逃不了的精神力检测，他原以为会被漠北辰狠揍，抱头鼠窜，结果他什么都没说，只摸了摸他的头，轻飘飘放过他。沈清竹怀疑人生，神色怔忡，喃喃道：“我这是被走后门了吗？”333深有同感，点头道：“关系户真香啊！”沈清竹扯了扯嘴角，心里一点都不香。看着表格里精神力栏赫然写着超 SSS 级，他瞬间两眼发黑，回过神，急忙上前挡在漠北辰身前，结巴道：“不用超 SSS 级，1级就足够了。”走后门弄来的超 SSS 级，就算漠北辰不说，沈清竹也虚得要命。毕竟他不过是个连精神力都没有的纯血渣渣。俗话说，瞒得了一时，瞒不过一世。漠北辰把他精神力改成超 SSS 级，但一旦动用精神力，假货的身份就会暴露。想到这里，他尴尬的脚趾都蜷缩了。然而他极力澄清时，漠北辰却摇头无奈，盯着他：“我知道你谦虚。”清冷少年嗓音如公式：“纯血精神力最低也不会低于 S 级，真填1级，别人会笑话我撒谎。”他神色无奈，随即看向不安的他，在众人眼中冷血无情的帝国太子，话音却柔和下来，像哄小孩：“不用怕，你已经离开联邦了，我是你监护人，只要我还活着，不会让你受伤。”如果是以前，沈清竹会小鹿乱撞，心跳狂飙，但此刻他脑子里只有4个大字：崩溃透顶。漠北辰动作飞快，趁他走神，记录他等级的表格已同步置脑，上传学校官网，全校师生瞬间炸锅。什么？这届有2个超 SSS 级纯血，没错，小殿下和仇家那位都是超 SSS 级，女神在上。小殿下不仅长得萌，实力更爆炸，喜欢想嫁了。但2个超 SSS 级神女祭该选谁当神女？话音一出，论坛寂静。众所周知，过去神女祭一直是仇家专属大包大揽，如今突如其来一个失踪纯血，居然能和仇家少主势均力敌。依仗仇家人的傲气，这届神女祭注定腥风血雨一场。宿舍内，沈清竹瘫软卧床，眼神死死盯着天花板。他叹息。一个连精神力都没有的21世纪老古董，居然被判定为超 SSS 级天才。趴在床上，他无助地望向333。小三，曝光后我会死很惨吗？333安慰。帝国法律没有处死纯血的法规。他松口气，话音未落，333笑道：“宿主，你最多被公民嘲讽是没实力的骗子，变成过街老鼠，最终作恶累累，被当繁衍工具榨干，最后价值。”沈清竹，谢谢，没安慰到。他叹气，觉得自己像纸老虎，一旦谎言曝光，将被万人喊打。越想越绝望，正准备翻盘跑路时，叮咚，寂静房间突响门铃。沈清竹猛地一惊，紧张问：“小三，谁按门铃？”他胡思乱想，以为帝国高层发现他猫腻要算账。可是333回答：“宿主，你不知道吗？帝国军校寸土寸金，纯血也不能单住，其实也不全然不能单住。为保障纯血生活，每位纯血都有别墅，但数量有限。这一届多了他这个黑户，
必须与另一纯血共用一窝。换句话说，只要在校，他必须和陌生男生同住。想来想去，沈清竹更慌。不过他想到星际3900年后的人们根本不知道女性身体样貌，只要保持安全距离，室友未必会发现她是女生。这念头让他稍稍安心。正在起身开门时，突然砰，紧锁的门被精神力强行撞开。他还没回神，眼中映出一张屹立张扬的脸。少年修长玉白指按着他脖颈，语气悠悠：爱豆丁，我找你找得好苦。深夜，声音如鬼魅银耳。沈清竹抬头迎上那张妩媚交金的面容，是仇时绝色美人，祸国殃民。但一见到他腿就软。为了保命，他拔腿就跑，边跑边召唤333想报警。然而话没说出口，嘴巴被一只大手捂死。卧室门随即反锁。寂静中，求实俯身在他耳边轻声：想死吗？少年眸弯笑意，却冷得吓人。沈清竹一僵，连连摇头，瑟瑟发抖，乖乖说道：我想活。话刚落，耳边响起轻笑。他透过落地镜看见少年玉白手指捏着自己脸颊，求实弯着眸，笑意浓浓，很诚实，我喜欢。沈清竹见他心情还算不错，鼓起勇气：那个，你能放我走吗？说话间，他拼命用眼神暗示333，盼他能赶紧打电话给漠北辰求救。毕竟漠北辰虽然话少，远比求实这种动辄掐脖子索命的危险分子靠谱。可是万万没想到，关键时刻333居然罢工，老旧智脑居然信号全断。沈清竹两眼一黑，差点晕倒，腿软得像面条挂墙上。就在他泪眼模糊，以为要完蛋时，求实忽然松手，压迫感瞬间消失。沈清竹愣住，久久站着转身。他看着沙发上漫不经心把玩茶杯的那张屹立脸，他茫然问：你不杀我？求实薄唇微扬，笑得似有似无。想死，我倒是可以满足你。沈清竹赶紧摇头。问答结束，见仇实没动手征兆，他松口气，一屁股瘫坐沙发，鼓起胆问：既然不杀，来我房间干嘛？求实侧身，用一种看傻子的眼神盯他，单手撑着下巴，漫不经心道：看不出来吗？我是你未来军校10年朝夕相伴的室友。沈清竹愣住，差点呛着口水。回神后，他赶紧往墙角窜，战战兢兢：你是我室友？求实点头，理所当然。奇怪吗？这届纯血只有你和我2人。沈清竹彻底凌乱，摸脖子，胆战心惊地猜自己半夜被室友抛荒野的概率，腿开始直打颤。正当他恨不得拍门找漠北辰求救时，耳边忽然一阵凉气扑来，他一哆嗦，小心翼翼睁眼，见求实正凝视着他，故意吹了口气，四目相对。求实笑得眉眼弯弯，模样温柔。他伸手：你好，我叫仇实。沈清竹满脸戒备，背靠墙仔细打量对方，见对方没敌意，他才鼓足勇气：你好，我叫沈清竹，你的未来。话音未落，手腕被一把攥住，力道大的几乎要碾碎指骨。沈清竹连忙后退，拼命甩手，疼得嗷嗷叫。这时眉眼屹立的少年不紧不慢开口：事先说明，我没打算和你当好室友。求实冷冷补充：我们之间只能是对手。沈清竹彻底愣住，好半天才揉着眉头，不解道：你是不是脑子有病？被欺负这么多次，软包子也受不了了。谁要和你当对手？要不是学校安排，我连看都懒得看你。放狠话后一看少年的阴晴不定，他顿时怂了。这时他才反应过来，像漠北辰一样，求实也是纯血中的顶尖超 SSS 级。想到漠北辰用精神力时的恐怖，他差点跪地认输，清了清嗓子。沈清竹转身尴尬道：那个，我困了，你也早点休息。话音刚落，他锁定楼梯，拔腿就跑，却被玉白修长的指尖擒住腕骨。求实强行拦下：别装傻。他眯眸，眼中凉意波动。这一届超 SSS 级纯血一共2个，一个是你，一个是我。能参加神女祭的只有1人，女神在上。作为女神最忠诚的信徒，明天的对决我绝不会输。说完，他转身离去，那背影傲娇的像朵花。沈清竹一脸懵，良久后爬上楼梯，飞快锁门，抱住333问：小三，这对决是什么意思？我给仇实下过挑战吗？没吧？他是不是自我意识过剩？333一扭一扭钻出怀抱。宿主，检测已经结束，根据帝国规定，新生检测后会举办神女祭。沈清竹知道神女祭，刚认识求实时，漠北辰曾说过，神女祭会上会选一个新生扮演神女，这至高无上的荣耀几乎被仇家一家垄断。仇家灭绝女性，南辕北辙，新人备选家主仇实更是狂热拥护者。沈清竹撇嘴吐槽：仇实扮神女跟我有什么关系？333摇头，语气认真：当然有关，今年神女祭扮演者备选名单只有你和仇实。沈清竹愣住，差点被呛死。搞什么飞机？他抖着肩膀晃333。我又没报名，学校凭什么把我和仇实当成对手？回想自己那个假超 SSS 级身份和那个恐怖传说，他瞬间两眼发黑，脑补自己在众人面前被狠狠打脸的惨状，正急得转圈，绞尽脑汁想撤销报名时，333终于清醒过来，声音冰冷又坚定：宿主不用报名，因为只有第1名才能获得那份殊荣。帝国军校每届最多出现一位超 SSS 级天才，有时候甚至没有，所以大家都默认只有超 SSS 级纯血才有资格扮演神女。然而帝国军校2000年历史，
独独这一届出大事了，不仅出现超 SSS 级纯血，竟然有2个，全校炸锅了。不过兴奋归兴奋，神女季扮演者只有1个名额，校方为确保公平，将球石和沈清竹名字挂上论坛，邀全校投票。333打开论坛，语气兴奋：宿主，你票数遥遥领先。沈清竹生无可恋，侧头看屏幕，屏幕上赫然显示球石193票，沈清竹1930票，他的票数以10倍优势，狂甩仇石。沈清竹眼黑，怀疑系统出错。然而他低头看到下面留言：仇家霸占神女季够久了，该换个人。支持楼上，仇石那么高，哪像传说中纤弱的女神？小殿下赛高。评论如潮水般涌来。333满怀感慨，这是民意。宿主必胜无疑。可与斗志昂扬的333不同，沈清竹靠墙，目光死灰。他记得仇家是帝国权势大家族，他只是个黑户，才刚站稳脚跟就得罪大少爷，回头路在哪？抱头绝望，前途一片暗淡。看他沮丧，333上前不解：宿主，你不开心吗？能参加神女季扮女神是无上荣耀。沈清竹扯嘴笑，皮笑肉不笑。我知道是荣耀，但我一个女的，为什么要假扮自己 cos 自己？好像没多大意思吧？正当他抱头痛苦时，屏幕票数突然变动，他的票静止不动，球石的票肉眼可见暴涨到3000，超过他1倍。沈清竹怔住，抱紧屏幕，不敢置信。小三，系统出错了。333咬牙怒道：刷票，一定是刷票。随后偷偷解释隐藏的黑幕：仇家信奉女神，只存在于传说中的女性，他们绝不容忍别人比自己更忠诚，也绝不容许非信徒亵渎女神。往届无超 SSS 级，只能用 SSS 级选神女时，仇家就动用全力刷票，狂妄自大，呼风唤雨，明明众人皆知，却无人敢言，因为仇家的权威和神女一族实力强大。333越讲越委屈，怜悯地望着宿主：你好可怜。沈清竹根本不觉得可怜，投票被碾压，他干脆关电脑，心情平静躺平。另一边，帝国实验室，贺成翘腿刷平板，正找代号数，突然急了，拽袖子：漠北辰，你瞧，大新闻。漠北辰疏离远离，冷冷说：召回鼠之前不许分心。贺成拍大腿，急眼：有黑幕，你家小纯血被黑了，你做监护人的怎么一点都不着急？听到小纯血，漠北辰立刻站起，眉头紧锁。什么事？贺成递出智脑。神女季开始，你家小纯血和仇石都是候选，说好靠投票公正选人，结果大家全投给你家小纯血，仇家急了，居然做票，厚颜无耻。贺成掏出截图，显示1分钟前，你家小纯血票数碾压，1分钟后向系统发疯，仇视票数暴涨数倍。贺成愤愤不平，在联邦受欺负惨了，回帝国还挨仇家欺负，真可怜。看漠北辰冷漠无反应，贺成尴尬收智脑。忘了你不管这事。身为皇储的漠北辰，从不轻易得罪势力。然而下一秒，冰山少年居然打开智脑，面无表情道：帝国绝不允许不公。贺成修复 bug。第23章太子殿下对不起。翌日清晨，沈清竹睡到天亮，神清气爽，本想吃饭顺便跟333聊聊，然而下一秒伴随着一声巨响，屋门猛地被推开，沈清竹一激灵，回神立刻抱紧被子，身体瑟瑟发抖。他以为地震来了，准备带333跑路，可一抬头，映入眼帘的是一名屹立少年，阴恻恻地盯着他，哑声问道：沈清竹对吧？沈清竹下意识点头，求实冷笑，面无表情。你等着，我对女神的忠诚绝不输给你。转身离开，只剩沈清竹盯着被精神力破坏的门锁发呆。几分钟后，地板上，沈清竹手拿修理箱，吭哧吭哧修补门锁，一边修理一边疑惑：我又没得罪他，他这么针对我干嘛？333滚过来！直言不讳。宿主，你确实得罪他翻了天。沈清竹不解。333打开论坛，语气轻松：群众的眼睛雪亮。这届神女季的女神扮演者是你。沈清竹一愣，揪着333怒问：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333被吓一跳，赶紧打开昨天投票结果。仇实369票，沈清竹3598票。毫无悬念，沈清竹以绝对优势赢了比赛。但作为仇家未来接班人，求实自幼要强，任何赢过他的人都会在别的比赛被狠狠教训。沈清竹摔坐地上，抓狂。昨天仇实票数不是超过我吗？333点头。有这个事，校方说是投票程序出 bug， 所以他睡觉时，2个不知名大佬悄悄修复了 bug， 归还他一次公平选择。333感叹：世上还是好人多。沈清竹苦笑，不觉得慰藉，他甚至怀疑是老天爷打他脸，才这么折腾。胡思乱想间，他低头看到一条新帖子，标题醒目：赌上家族荣耀，为女神而战。他本想看看八卦，缓解郁闷，结果点开，恨不得戳瞎眼睛。帖子里赫然是他的大名，另一个主人公是刚见过的求实。帖子里，求实霸气宣布神女季结束，他要在2361号费星和他决斗，唯有活下来者才配称为女神最忠实信徒。沈清竹膝盖一软，颤抖抱紧333。小三，
决斗是什么意思？活下来又是什么意思？会死人吗333-151时解释，这是神女族传统，信仰受质疑时，为了证明忠诚，双方约战对决，最终只能有一个人生还。听到这里，沈清竹全身一抖，死死抱住333，问：我会被打死吗？333摸摸他头，安慰：宿主放心，死人是3000年前的事了，那时纯血多，能任意挥霍，但现在不行。就算神女族点头，帝国也不会同意杀人。沈清竹松口气，还没松够，333又说：仇时最多把你打成生活不能自理的植物人，繁衍功能还是能保证的。虽然你可能半身不遂，脑死亡成植物人，但你的后代会帮你活下去。333满怀希望的加油打气。沈清竹冷笑，没被安慰，收回思绪，目光落屏幕，开始思考。333说：仇时是神女族的，神女族信仰女性，将传说中女性奉为神明。他想，要是告诉求实自己真是女人，求实会不会放过他？沈清竹清醒的知道自己窝囊，但在窝囊和被揍成只能繁衍的植物人之间，他选择窝囊。今天神女祭，明天决斗，时间紧迫，他立刻抱起333，准备去找求实坦白。刚跑几步，鼻尖一痛，他撞到墙，脑袋晕眩，捂住泛红鼻尖，踉跄后退几步，抬头看向对面清冷少年，结巴喊：漠北辰！漠北辰神色微正，薄唇微微上扬，看着对面懵懂弱小的亚成年唇血，他学着贺成教导，努力露出温和笑容。他说：你不用叫我的名字。漠北辰极少笑，面对他人总冷冰冰，像万年冰山。帝国有人爱他，也有人畏惧他，但他无所谓，因为他的存在只为成为那个少女的伴侣。除此之外，他不在乎任何人。然而这天平生第一次，他想照顾别人，因为少年在联邦受虐待，贺成特别交代要笑着面对小纯血，只有笑能打开心扉，所以漠北辰笑了，只是笑得皮笑肉不笑，压迫感十足。四目相对，沈清竹原本松口气，秒怂望着对面皮笑肉不笑的少年，战战兢兢问：小三，漠北辰生气了吗？333微微抖了一下，藏在宿主身后。333轻声道：好像是。沈清竹咽了咽口水，战战兢兢地看向对面清冷漂亮的少年，薄唇微扬，那皮笑肉不笑的笑缓缓向他靠近。沈清竹灵机一动，忽然滑跪，原地认怂：太子殿下，对不起，我不该直呼您的大名。话音刚落，走廊瞬间静得出奇。漠北辰低头望着地上发抖的沈清竹，笑容一闪即逝，薄唇紧抿，难得露出无措。为什么要下跪？沈清竹抬头见他恢复冷静，松了口气，连忙道：您是太子殿下，身份尊贵，我不该直呼您的大名，都是我的错，还请太子殿下原谅。他以为漠北辰听了会收敛那可怕表情，然而漠北辰微微一愣，随即侧身抿着唇道：我没说不许你叫我名字，只是……他抬眸看向眼前这位丽发细碎、肤色瓷白、精致漂亮的少年，眼神柔和许多，低声又说：以我们现在的关系，你不必叫得那么生分。沈清竹满脸懵，目光茫然指向自己：我们之间有关系吗？这句话似乎触到了漠北辰的雷区，他薄唇紧抿，眉间乌云密布，良久才沉声回应：昨天我说过了，要申请做你的监护人，今天申请通过了。说完，他抬头盯着面前纤弱又漂亮的少年，眼中闪过一丝异样，像是心脏突然跳快了几拍。漠北辰没有恋爱经验，他把这份心动规划成对弱者的保护欲。短暂沉默后，他上前十指相扣，轻声宣布：从今天起，你可以叫我父亲。这句话如同晴天霹雳，沈清竹像被雷劈，立刻甩开漠北辰的手，踉跄退了好几步。漠北辰蹙眉，充满担心的靠近：怎么了？沈清竹连连摆手，拒绝他靠近，问：你多大？漠北辰如实答：18。沈清竹无语望天，忍不住吐槽：我明明比你大，为什么要叫你父亲？这简直是超级加倍啊！沈清竹憋屈得很，话音刚落，一道视线落在他身上，他感觉不妙，仰起头时，却见漠北辰正神色专注地盯着他。良久，少年嘴角微扬，带着宠溺无奈：我12岁时就跟你现在一样高，你这么矮，怎么可能是成年体人类？沈清竹膝盖仿佛被射中，此刻他从未如此痛恨过去没按时吃饭。要是早长成2米的巨人，不仅不用被当小孩，甚至还能奏酬11顿。可是黄金成长期已经结束，他已经不可能再长个。正当他无语望天时，漠北辰垂眸，神色黯然，轻声问：你不愿意让我做你的父亲吗？父亲这个词，无论听多少遍，沈清竹依旧觉得怪怪的。眼前少年肤色冷白，清冷漂亮，过分好看，怎么看都跟父亲这2个字搭不上边。虽说有皇太子当爹很有面子，沈清竹还是有节操的。关键时刻，他灵机一动，低头故作哀伤道：其实我小时候也有父亲，但为了保护我，他……话到此处，沈清竹戛然而止，没再多说。另一边，漠北辰正在原地，心情复杂。皇室监护人身份对纯熙而言无上荣耀，可他主动提出时，少年却全力避开。他原以为对方讨厌自己，但事实并非如此。漠北辰不再多想，轻声道：若你不喜欢，可以不用那个称呼。
但在帝国律法上，我是你的监护人，有事随时找我。沈清竹愣住，没想到他这么好忽悠。然而还没等他庆幸，便看到少年皮笑肉不笑的表情。他鼓起勇气问：殿下，你生气了吗？漠北辰惜字如金，没，我在对你笑。沈清竹，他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，硬是没从表情里读出一点笑意。但既然帝国殿下都这么说，那就当他笑好了。心理素质极强的他忽略那恐怖笑容，搓手问：殿下，你来找我就是为这事儿吗？漠北辰纠正：不用叫殿下，你可以叫我漠北辰。顿了顿，他又道：恭喜你越过不公，得到了神女祭扮演资格。漠北辰语气中有真诚祝福，但沈清竹心情复杂，根本高兴不起来。他不想扮神女，他只想活下去。话还没出口，下一秒便被塞了一堆东西，怀里大包小包。沈清竹满脸懵逼，不明白漠北辰哪来的东西。见他茫然，漠北辰好意解释：这是神女祭礼服，你没经验，贺成帮你准备了必需品。话音落，漠北辰垂眸往右袋子看，粉色蓬松的礼裙显露出来，他冷白的耳尖泛起淡淡绯色，有些不自然的移开视线。没说出口的是，虽然大部分东西是贺成准备，但神女祭礼服都是他精心挑选的。粉色蕾丝花边的洋裙，蓬松泡泡袖，缀满宝石的蝴蝶结缎带，轻飘飘像棉花糖。少年纤弱漂亮，肤色瓷白，眉眼精致，穿上这裙子，绝对比历届任何一位神女更像传说中的存在。心绪复杂难平，他最后看了眼自己精挑细选的裙子，轻咳一声，收起情绪，恢复淡漠。贺成有事找我，我暂时不能陪你了。顿了顿，补充一句：但你有需要，随时找我。沈清竹连点头，像捣蒜一样回应。随后他目送少年离开，直到看不见身影，放下怀里的大包小包，舒展筋骨，开始翻找东西。拿起那件裙子，他心泪吐槽：死亡芭比粉，贺成直男审美真绝了。身为成年人，从5岁开始他就没穿过粉色衣服。正当他拿着这粉色蓬蓬裙左右张望，完全不知道怎么办时，333惊呼：哇！帝国皇家 VIP 钻石至尊粉色！沈清竹愣住，头顶顿时冒出一个大大的问号。他晃着333问：小三，你脑子是不是中病毒了？333晕头转向，勉强摆脱后，一本正经科普：在帝国简史里，粉色是女性专属色，随着女性的消失，这颜色也被神化，女神喜欢的粉色成了祭典色，非重大场合连皇室成员也不能随意穿。沈清竹再次被离谱设定震懵，回神后看着手中这粉色泡泡裙，心泪扶额，默念：小三，我能不穿吗？333毫不客气摇头。每件帝国 VIP 钻石艳礼裙都必须层层审批，你不穿被认定不敬女神，会被拉去做 XX 的。333神色忧心忡忡，沈清竹彻底绝望，抓着衣服一阵 emo。可是走廊竞技处忽然传来一声冷笑，沈清竹猛地转身，只见不远处眉眼毅力的少年靠住而立，皮笑肉不笑地盯着他。沈清竹被盯得头皮发麻，为了缓解尴尬，他硬着头皮问：你不是走了吗？求实似笑非笑，语气嘲弄：走？我怎么可能走？要是走了，我怎么知道你和漠北辰有一腿？说完，求实起身，沈清竹目不转睛看着他。少年迈着长腿，慢条斯理朝楼上靠近，他想躲，却被铺天盖地的精神力笼罩，动弹不得，既不能躲，也逃不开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想杀自己的活阎王一步步逼近，距离不断拉近。当他停下，馥郁香气弥漫鼻息，沈清竹本能闭眼，他以为必死无疑，等待良久，求实却没有动手，战战兢兢睁眼，抬头瞬间被他捏住下颚，眉眼屹立，恣意张扬的少年玉白修长手指扣住他下颚，他不屑地盯着他，冷冷道：我还以为漠北辰的眼光很高，才会活到现在没人陪，结果他喜欢的是你这种豆芽菜。沈清竹忍了，但很快没忍住，被狠狠点评一番后，蹙眉反驳：我和漠北辰清清白白，你别心脏不好看啥都脏。话音未落，空气一片死寂，看着不吭声的求实，沈清竹赌气打退堂鼓，面临华贵道歉。谁知下一秒，少年玉白修长指捏着他下颚，忽然靠近，距离近到让沈清竹心跳停顿。不谈性格恶劣，仅论颜值，求实算好看，他眉眼屹立精致，气质张扬狂妄，带着世家子弟的傲慢，蔑视万物如蝼蚁。此刻，这张美人脸的恶棍嘲弄地看着他：如果你们没一腿，漠北辰为什么帮你作弊？沈清竹愣住，下一秒他收回手。与此同时，那笼罩他的精神力骤然消散，死里逃生的他惊魂未定，还没稳住情绪，求实又开口：刚才的精神力连最弱异类兽人都能挣脱，你却不行。你是纯血还是超 SSS 级纯血？怎么会抵挡不了简单精神力？他说着眯眸，眼底含义袭人。即使漠北辰替你说话，我也不能容忍你这样骗人，玷污女神荣光。沈清竹愣了，回神时默默无声流泪，心中小人哐啷撞墙，绝望至极。他早知道纸包不住火，照这状况，以仇时的恨意，还有他们同宿舍的身份，明天要是没被求实揍成沙包，睡觉时也可能被毒死。越想越 emo， 沈清竹搓手，准备解开这该死的误会。有没有可能仪器出错了？他硬着头皮道：你也看到了，检测器那天爆炸了，爆炸前我等级显示是超 SSS， 漠北辰也是误会才会报错数据，
绝对不是他俩有一腿。沈清竹拼命澄清，想证明自己清白，但毫无卵用。不管沈清竹怎么辩解，求实始终用看骗子的眼神盯着他，那眼神仿佛能放大加粗一句话，编接着编。意识到对方根本不会听，沈清竹彻底放弃，头疼地问：“你为什么不肯听解释？”求实反问：“我为什么要听？除了检测器帝国，还有原石和检测室，难道每关都能在你身上炸雷？”沈清竹无语，这确实事实。头疼难耐，他看向地上的粉色泡泡裙，灵机一动，突然他叫停求实，鼓起勇气说：“我能解释为什么我没有精神力。”求实脚步顿住，眯眼冷冷问：“你要说在联邦受了非人虐待，精神受刺激，才用不了精神力，这种小把戏，偏偏漠北臣信了。在神女族，就算真的因虐待无法用精神力，只要软弱保护不了女神，生为人就是原罪。”语气冷漠刺骨。沉默中，沈清竹鼓足勇气吐露：“其实我是女人。”说出真相，心跳忐忑。事已至此，他无路可退。虽然同是人类，性别不同意味着精神力可能不同。眼前这对他偏见极深的求实，沈清竹只想诚实洗白自己。话一落，空气凝结，许久无人回应。他小心抬头，只见求实目光锐利，5个大字写在眼里：“你是白痴吗？”沈清竹彻底忍不住：“你不信我是女人是吗？”求实坦然点头，冷言：“你浑身上下没有一丝女神模样。”他愣住，头顶蹦出一连串问号。等等，连她都不像女人，那谁还能像？震惊之下，不自觉吐露心声。求实轻哼，一本正经道：“你不懂古籍记载，女神身材高挑，凹凸有致，胸肌壮硕，强大无比。”说完，他垂眼看向某处，他们四目相对，空气凝固。良久，沈清竹下意识捂胸，他本想骂他流氓，话还没出口，腕骨被擒住，一只玉白修长的手附上他胸口，隔着薄布，他甚至感受到那掌心炽热温度，心跳加速。沈清竹母胎 solo 19年，活了这么久，从没想过某天会被人光明正大的袭胸。空气一片静默，袭胸的少年垂眸，一脸认真，不仅摸还揉，直到沈清竹眼神乱炸，脸颊发烫，机遇冒烟，他才收回精神力，收手，面不改色评价：“好评，你是男人中的男人，下层中的下层，跟至高女神没半毛关系。”沈清竹青筋暴跳，气氛憋屈，他强忍委屈：“你们神女族追随者判定女人标准就是看胸吗？”求实理直气壮：“不然呢？男人女人区别不就是那点儿？”沈清竹沉默许久，为了不让努力白费，他摸脖子：“你看我没有喉结。”试图自证身份。话未落，求实继续用白痴眼神鄙视他：“所有未成年体都没喉结。”沈清竹彻底绝望。确实，他平胸矮小，可穿越前怎么也没料到，竟沦落到连证明自己是女人都失败。他怀疑人生，怀疑世界，怀疑自己性别。正当他思索是被检错脐带变太监，还是生来真是女人，眼前忽然一暗，压迫感袭来，沈清竹本能后退，下一秒腕骨被抓牢。其实自证身份还有别的办法。正当他愣神时，求实眉眼弯弯笑得张扬恶劣：“脱裤子让我检查。”雷击一般，回神瞬间，他甩开手，凝眉骂：“想都别想，你死变态！”求实不以为意，淡漠道：“是男人就堂堂正正来明天堂决斗，你撒谎只会让女神厌恶，让我更看不起你。”话音刚落，求实转身离去，只留下沈清竹呆立原地，一脸懵逼，问333：“小三，我真的看起来像男人吗？”察觉宿主情绪低落，333开启关心模式，认真安慰：“你一看就是纯爷嘛。”不安慰还好，这一安慰，沈清竹觉得膝盖中箭，人生如坠黑洞。转眼8小时过去，10点月圆时，帝国军校内神女祭隆重开启，热闹非凡。沈清竹蒙着脸，鬼鬼祟祟准备跑路。做人要有自知之明，经历早上对峙，他明白一个严肃事实：如果比试真的开始，100个他也不够愁11根手指碾压。毕竟帝国精神力分9级，兽人分 A、B、C， 精神力分等级，从 D、E 到纯血人类的 S、SS、SSS， 甚至超 SSS， 他连1级的控制都挣脱不了，更别说真正的超 SSS 级。求实怕被当众揍成沙包，颜面尽失，沈清竹果断决定跑路。然而333却觉得惋惜：“宿主，神女祭的扮演者机会难得。”看着自家漂漂亮亮的宿主，333满是私心，盼他留在祭典。但沈清竹毫不犹豫，决斗就在明天，不跑更待何时？他的计划完美无缺。今夜神女祭隆重举行，全校师生汇聚中心，防备松散，四下无人，简直是逃跑奔向自由的大好时机。沈清竹记忆清晰，按着333说过的洞口，轻车熟路地找到入口。正当他弯腰准备钻进去，深夜一道清冷好听的声音响起，带着一丝疑惑：“你怎么会在这？”认出声音，沈清竹
如僵住，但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。抱着拼一把的决心，他全力准备冲出学校。然而洞口窄得可怕，窜了半截，他被卡在墙里，空气顿时凝滞，尴尬无比。沈清竹趴地，像蚯蚓般努力往外挪。忽然身上一轻，月色下，少年清冷俊逸，白皙指尖轻动，精神力缓缓托起墙壁。漠北辰俯身想扶起地上的少年，但低头看着他身上的长服，动作一顿。片刻沉默后，他面无表情，声音冰冷，却带着自己未察觉的失落。为什么不穿我送你的礼服？